1945年4月16日，在柏林战役的第一天，4架 FW-190 型战机满载着炸弹，以指尖队形飞向奥德河上的一处渡口，准备轰炸那里的苏军。凭借着战场硝烟的掩护，这4架飞机一路上没有遭到拦截。眼看就要到达河面，4架 FW-190 转入俯冲，将炸弹扔向苏军。炸弹在拥挤的人群中炸响了。可是突然之间，4机编队中的4号机被一连串夜光弹笼罩，机体被20毫米的弹丸撕裂。还没等领队长机反应过来，3号机也冒着浓烟坠向地面。长机这才发现，天空中突然出现好几架绿色飞机，灵活地向自己扑过来。这是苏军的拉五。无线电里面传出长机的警告声，剩下的2架 FW-190 急忙丢下炸弹爬升逃脱。眼看飞机就要飞入云层，德国长机飞行员正要感谢他们的上帝，但与祈祷声同时响起的是机炮弹丸射入座舱的砰砰声，一颗弹丸毫不留情地钻进飞行员的头颅。说起俄军战机，你会第一时间想起苏霍伊、伊尔、米格等这些耳熟能详的名字。与这些声名赫赫的明星战机相比，有一种飞机显得格外低调，那就是拉式飞机。它在螺旋桨飞机时代达到了巅峰。第2次世界大战期间，有2款木质战机创造了奇迹，一款是皇家空军的文式战斗机，另一款就是苏军的拉五系列战斗机。2战时期，苏联空军每3架歼击机中就有1架是拉式飞机。今天我们就来聊聊2战中苏联的杰出主力机型，在逆境中力挽狂澜的拉五系列战斗机。作为拉式飞机的设计单位，拉沃契金设计局是一家极具传奇色彩的老牌军工企业。曾起源于家具厂的它，因为战争需要投身于军工生产，生产的拉3、拉5等型号螺旋桨飞机，凭借优异的性能和过亿的质量，经受住了战争的考验，并一举打响了拉式品牌，成为当时苏联空军主力战机。1938年，苏联军方开启了新一代战机的竞标工作。极富想象力的飞机设计师拉沃契金提出了一种全木质结构战斗机的设计方案。当时，苏联国内金属航空材料极度匮乏，而全木质结构恰好解决了这个燃眉之急。之后，拉沃契金顺利拿到了军方订单。一开始，拉沃契金的设计方案被军方高层寄予了厚望，新战机开发工作很快被提上日程，并于1942年3月完成组装试飞，命名为拉3，入役苏联空军。然而，拉3列装后的表现并没有达到军方的期望值。由于战机发动机动力存在缺陷，导致不少飞行员飞行后大吐苦水，战机重，平衡能力差，很难驾驶。在苏德战场上，面对性能卓越的德军 Bf-109F 型战斗机，拉3处于绝对劣势。一切为了前线，一切为了胜利。秉承这一理念，苏联军方果断毙掉了拉3的项目订单，产品不被认可，没有订单来源，生产被迫停滞。拉沃契金设计局陷入了一场异常难熬的寒冬。不过，这场寒冬没有冷却拉沃契金内心的热情。发动机的问题是核心问题，拉沃契金意识到必须换装马力更大的动力引擎。在没有充足经费的情况下，拉沃契金带领团队成员只能挤在一间狭小的机库内，开启了新型发动机的研制工作。经过一系列改进，换装新型发动机的拉3迎来首飞。它在现场表现优异，甚至比当时苏联最好的战斗机雅克7B飞得还要快。随后，改进后的拉3更名为拉5，并立即投入到斯大林格勒战场。拉5战斗机的翼展仅有 9.8 米，甚至比老式的波利卡尔波夫116还要短。最独特的是，这是一架用桦木框架、三角节木横条和胶木层蒙皮拼凑起来的战斗机，其中框架由5到8层桦木条粘合而成，用分权树脂和硼砂浸渍，并与胶木层一起使用。胶木层由一层在150摄氏度下与胶木膜粘合的桦木层组成，仅在拉5的第一批生产中使用。因为进口的德国树脂很快就供不应求，后来就被传统松树所取代。虽然一梁一圆变得更厚，但由于松木重量较轻，因此重量没有很大差异。拉5的空重只有 2.6 吨，最大的起飞重量仅为 3.4 吨。拉5战斗机主要的改进是用一台1700马力 M82 新型14气缸气冷发动机取代了拉3战斗机1200马力的直列发动机。由于重量轻，机动性和爬升能力非常出色，只需要6分钟就能爬升到5000米，极速每小时648公里。原型机在早期飞行测试中比拉3战斗机快37英里每小时，具有优越的爬升率和更好的机动性。
拉五的武器配置是2门20毫米口径机炮，以及4枚火箭弹和2台 PTAB 反坦克装置。拉五的中低空作战性能优异，在1000米空中盘旋1周只需要19秒的时间，这让它具备了跟德意志先进战机作战的本钱。当然，拉五一开始扮演的角色是坦克杀手，在库尔斯克会战中，拉五战斗机摧毁了数以千计的德军坦克。但拉五战斗机比众所周知难以操控的拉3还要难以操作，特别是在倾斜转弯改变方向时，它需要25秒来完成360度的转弯，飞行员需要施加极大的力量配合干力才能做出这种动作。对于单引擎战斗机来说，用时太长了，而且 M82 发动机的油经常会飞溅到挡风玻璃上，导致发动机熄火。在巴巴罗萨行动开始后不久，苏联人很快发现德国 Bf-109F 明显优于当时在前线服役的所有俄罗斯战斗机。直至1944年秋天开始，很多德军飞行员发现和自己对阵的拉五战斗机突然会变得极为难缠，而看上去又好像不是新型机。这就是拉沃契金设计局对拉五的改进机型，它俩的气动外形和尺寸几乎完全相同，在最初的时候被称为拉五 FN 型战斗机，后来才被改称为拉7战斗机。拉7配备了燃油直喷系统的 M82FN 发动机，这种发动机改善了冷却性能，内部的发动机活塞和连杆都进行了加固，每个气缸都配备了单独的排气管，燃油直喷系统被安排到了原先 M82 发动机上化油器的位置。改进后的 M82FN 发动机输出有了一定的提升，飞机翼梁使用金属材料替代了以前的木质材料，提高了动力系统的密封性，装备了3门 UB-20 型20毫米机关炮，后来改用2门20毫米舍瓦克气炮，将油冷器的位置从发动机整流罩底部移到了后机身，将增压器从发动机整流罩移到了机翼中段前缘，机翼中安装了充填惰性气体的自封式燃料箱。改进之后，战斗机的起飞重量降低了54千克，空气动力性能得到了改进。通过这一系列改进，拉7的低空极速为600公里每小时，在3200米高度时速度为674公里每小时，在6095米高度时速度为683公里每小时。为了使新的发动机发挥最大的作用，设计师拉沃契金对机体又进行了大量改进，采用了增压机身、可伸缩的尾轮，增加了面积大的尾翼，使得操控性更好，干力更小。另外，机体的强度也比拉五更强，但是伸出的无线电杆和为了扩大进气而在发动机罩上安装的齿轮传动增压器，都造成了更大的空气阻力。在二战期间，拉五和拉7战斗机被誉为战斗双臂，是苏联人民公认的在2次大战中后期的主力战斗机之一，也是当时世界最杰出的主力机型之一。拉五系列战斗机先后参加了斯大林格勒空战和库尔斯克空战。在斯大林格勒保卫战中，拉五式歼击机经历血战，除了空战之外，还挂上了100千克的炸弹，客串了一下战斗轰炸机，获得了斯大林格勒小救星称号，为战役取得最后胜利发挥了重要作用。一位曾击落59架德军战机，3次荣获苏联英雄称号的苏联飞行员由衷地赞叹道：拉式战机与各种飞机作战表现都非常出色。在1943年7月库尔斯克的坦克大战中，拉五机群又扮演着坦克杀手的角色。当时著名的苏联飞行员伊万·阔日杜布在1943年3月至1945年4月将近1年时间所击落了62架敌机，全部都是用拉五系列战斗机来完成的。在数字统计显示，有2万多架拉式飞机投入二战战场，其中苏联空军每3架歼击机中就有1架出自拉沃契金设计局，熬过最寒冷的冬天，上演逆风翻盘的好戏。拉沃契金设计局和拉式飞机终于迎来高光时刻。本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请持续关注我们，既可以收看最新视频，又能浏览往期的精彩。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下期再见。